超级访问十二年，有很多明星呢，我们是看着他从小男孩、小女孩单身、结婚，有了孩子，带着孩子来我们的节目，好神奇啊！还有一些呢，就是孩子也进入了演艺圈。我想问各位一个问题，因为今天现场很多年轻人，将来想杀进演艺圈的，请举手。好，等，几乎100%。下一个问题，请问，希望自己的父母是明星的，请举手。今天呢，我们请来的一位。这位呢也是我们演艺圈的新人，他父亲呢真的是演艺圈一位大腕儿。今天女儿要来到我们节目，他就干一件事儿。什么事儿？两个字，投诉。他要投诉他父亲。是亲生的吗？叫出来问呗，好不好？掌声有请本期特别来宾申君仪、申浩。谢谢两位。凭借在电视剧《乌龙山剿匪记》中饰演精明能干却又心狠手辣的土匪钻山豹，申君仪不仅让人们记住了他那张阳刚气十足的面孔，也给自己捧回了第六届大众电视金鹰奖最佳男配角奖。你们虽然有400多人，但都没受过正规训练，不过是一群乌合之众，我真不愿意带你们，但是看在我那死去的大哥的份上，没办法呀。作为申君仪的女儿，毕业于中央戏剧学院表演系的申奥，通过出演电视剧《大西南剿匪记》正式进入影视圈。她在剧中饰演的洛伊梅一角深受广大观众的喜爱。欢迎两位，欢迎大家，欢迎欢迎欢迎大哥，欢迎申奥。你爸爸漂亮长得啊，爸爸年轻时候是一代风流倜傥的小生，所以这是遗传基因在那。今天来是投诉的吧？嗯，太好了，又被我们收买了。如果大家今天有什么问题要问两位的，也可以登录我们的官方网站乐风网的超级访问专区，还有我们超级访问的微博来跟我们互动啊。再次回到我们的会员果汁超级访问，有请。两位好。演员申君仪携女儿申奥做客超级访问，打开心扉，畅谈父女之间的情感。申君仪早年和妻子离异，给女儿申奥留下了悲伤的记忆。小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淘气的小朋友啊，就会说你爸不要你了怎么怎么着，或者是有偶尔欺负我啊什么，说你有本事叫你爸来啊，心里特别自卑，特别敏感。录制现场，申奥为何会主动投诉申君仪？那我今天当着大家的面儿，我就跟你道声对不起。他对我再怎么着，这么怎么着，我觉得都是应该的，我没有任何的抱怨。申奥母亲的一封亲笔信，又会爆出怎样不为人知的故事？更多精彩尽在本期超级访问。欢迎两位。对，我们先来回忆一下，申君仪是哪年来的超级访问？10年前吧。十年前应该是节目开播没多久，应该是2002年。有一次我们在那个长城饭店，在长城饭店的大堂里边拍戏，大家一看觉得挺风光的，一个女同志领着孩子到长城饭店去办事儿去，但是小孩就非要在那看，妈别看别看走，那他非要看，看了一会儿，妈给他领走了。这会儿到吃中午饭了啊，我不可能拿着那个一次性饭盒在那个长城饭店大堂里边吃，对，太奇怪了，没办法就出来了，在外边那马路牙子上蹲了一溜啊，演员一人拿一饭盒在那吃饭啊，就抱着盒饭吃，一会儿那小孩他妈妈领着他出来领他走，哼，以后再不好好学习，让你跟他们一样。哎呦，我们听了以后这痛苦，哎呦，太打击了，就是就所以说以后这影视演员嘛，这是完全成了反面教材了。就是说好听的，哎呀，特别风光，明星大腕，说句不好听的，真不是人干的。我现在特别想问一个正经事儿啊，就申奥这个名字是跟申办奥运会有关吗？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因为那个20年前的时候吧，因为反正是各种奖都拿嘛，拿的奖比较多，完了那时候申奥就出生了。我们家觉得就是说你拿奥斯卡是没希望，说将来看你女儿的吧，所以就起名叫申奥了。
生啊，你看看你从出生就担负着这个责任，你喜欢这个名字吗？或者说，因为每个孩子都有一个改名的冲动，你有想过改名吗？我有，因为小的时候每次一个新的老师来，然后就看名册，然后提问题就会点名，每一次第一个问题肯定是点我，因为我的名字最特别，特别吃亏。因为他这个名字吧，第一次申请那个奥运会的时候吧，他还比较小，完了领他上街去玩去吧，他自己感到特别奇怪，哎呀，爸爸怎么哪都写我的名字啊？到处申办奥运会啊，申奥委啊，什么这到处都是这种牌子，所以那时候他小嘛。到处都写我的名字。那我想问一下，申奥那个，你现在进入演艺圈是受爸爸的影响，还是自己的选择呢？小的时候其实特别排斥这方面。为什么？就像同学可能都知道我父亲是那个演员，然后就会说，从特别小的时候就说，申奥你是不是要去演戏啊，怎么怎么样？但是我就是上的普通的中学、高中这种，然后我就说。学不学？我肯定不学，肯定不当演员。后来到了高中，那会儿就开始追星。追谁了？喜欢一个韩国明星，叫